就业形势好转，城镇调查失业率回落。上半年全国城镇新增就业654万人，全国城镇调查失业率平均为5.7%，其中二季度平均为5.8%。四月份全国城镇调查失业率为6.1%，五六月份连续回落，分别为5.9%和5.5%。六月份本地户籍人口调查失业率为5.3%，外来户籍人口调查失业率为5.8%，其中外来农业户籍人口调查失业率为5.3%。16到24岁、25到59岁人口调查失业率分别为19.3%和4.5%。31个大城市城镇调查失业率为5.8%，比上月下降1.1个百分点。Thank you.